所以这种青鸟啊，你把它直接改个名叫做笨鸟算了啊，或者叫懒鸟也可以，就是懒惰的懒啊，懒惰的鸟这也行。总而言之啊，他们这些鸟是成不了什么大事业，成不了什么大气候。你来到重庆坦白，我是重庆。我们看到啊，青鸟行动呢是青鸟飞不动啦，而且不是飞不动而已，是青鸟中暑啦。青鸟不但是中暑啊，是一群一群的中暑了，还不止如此。青鸟因为有人中暑，所以其他的鸟直接躲回鸟巢，躲在冷气房里面，假装没看到，管你投票什么复议什么议啊，都不关他的事情，因为太热了啊。因为呢，这立委投票也在冷气房里，你叫他抗议，他没有冷气呀、叫他在大马路上啊，他会中暑，所以中暑完了以后，也没有人负责出钱，甚至也没有人会为他急救，而且呢，台湾的消防这个救护车啊，也没这么多，所以他为了怕中暑，或者说怕看到有人中暑了，他躲起来不干了哈。连呢主办单位呢，他们也熬不住啊，因为呢，在街上这真的没冷气，非常热啊，所以你要在街上站岗的话，那怪不得了啊。少说啊，你得不断的每半小时就得派人轮岗，那你有多少个半小时可以派了多少人啊？这一轮下去呢，那个交通成本可就很大，动员成本就非常高了哈。所以呢，青鸟行动啊，在正中午那种最热的时间，什么叫正中午最热的时间？各位，就是从大约10点半快接近11点啊，这开始起身，已经非常热，热到不行，一直到下午3点多、3点半左右，这段时间将近5个小时啊，是会热死人的。偏偏这段时间除了中午吃饭以外，哎，人家也可是要投票，那你要抗议总得啦。在这段人家在工作时间、投票时间，你也去抗议呗。结果呢，是这段时间他们只剩几百人，那几百人能管什么事啊？哎，因为整个立法院里面的工作人员加上他们的这个警察呀，还有呢他们的行政员加起来啊，就比你人多啊。因为立法院再加上他的助理加总起来就500-600人哎，那你这不是给人家笑话了吗？所以这个抗议等同于是无效抗议。那为什么青岛行动会变这样呢？我早就跟大家说过几百回了，在我的视频里面呢，大家可以去瞧瞧。我说台湾这个兵是不能打仗的，而且呢也不能真的管什么事。他每次所有的活动，你给他注意注意，能够称得上像样的活动，那个时间基本上都在台湾的春天，或者是台湾的秋天。为什么？台湾的春天气候相对是比较不错的，经常那个春天的季节就是在摄氏度15度到摄氏度28度之间，怎么样？活动起来挺好啊。只有呢，穿衣服多穿几件和少穿几件的差别。从现在我身上穿的一件衬衫，到身上呢可能多加一件这个外套毛衣，再加上多一件那个保暖衣，它还是可以在外头走来走去。也就是从15度到28度之间呢，是一个非常适合活动的时间，只是衣服穿一件、2件、3件、4件的这种差别了。那么他当然就很愿意出去，因为呢，热是没有人撑得住的，稍微冷一点、凉一点呢，他还觉得有益身心呢。一样，秋天的季节呢也相似这样，不过台湾的秋天呢就短得多了，常常台湾的秋天呢就是大概只有2个月，最多2个半月，就直接进到所谓台湾的冬天。当然，如果从严格的定义底下呢，大家会觉得台湾的冬天，对于中国大陆来说就只是秋天，这当然可以这么说。不过台湾人也怕那种认为是比较接近冬天那种冷。那所谓的比较接近冬天是几度呢？当然就是从14、13度以下，一直到可能大概只有5、6度，那就是台湾冬天了。他们就扛不住了就会不断打喷嚏、流鼻水了，也没办法在外面餐风露宿了。所以那2个月甚至2个半月，你就别指望他会去了。所以夏天的3个半月到4个月，跟这个冬天的2个半月，他们是不会来的。所以他们总是在春天跟秋天里面去搞他们的活动。
可是你如果正好关键投票季节不在春天，也不在秋天，就像现在是标准的夏天，因为过了端午了，这个青鸟啊就飞不动，青鸟甚至呢索性躲起来。你就算再怎么拜托他，求爷爷告奶奶，就是拿钱拜托他，他都不愿意。为什么？中暑啊，可是会热死人的。因为呢，我们知道中暑一个不小心会有人休克，休克可能就会毙命的。这呢，他就不会开玩笑了啊。他们呢，既然想躺平，既然想摆烂，你认为他们会不爱生命吗？这肯定很爱。他们连现在当兵的方式，那简直就是像另类的少爷兵、公主兵啊。对于他们来说，他们都已经完全扛不住了。还有人跳船，或者有人呢这个撂挑子，或者有人呢就是摆明不干了，再不然有人呢就直接给你蹲下就说 no，他呢受不了了。那你说这是怎么去搞什么反动啊，或者搞什么革命啊，或者搞什么抗议呢？他抗议谁都抗议不了。我讲真话，他恐怕连抗议他自己爹娘他也抗议不了。所以这种青鸟你把它直接改个名叫做笨鸟算了或者叫懒鸟也可以，就是懒惰的懒懒惰的鸟这也行。总而言之他们这些鸟是成不了什么大事业，成不了什么大气候的。你就把它当做纯观赏，或者叫做纯瞎闹也就得了。我是觉得我对他们从头到尾就不看好，而且呢，说一句良心话，人家要问我说，那你怎么不也去选个公职或者选个什么相关的民意代表？你说相关民意代表不是为民服务，你为这群笨鸟服务那不是一个蠢货了干的事情吗？他已经蠢了，我还为他服务，那我不是更蠢吗？也就是讲这些青鸟是不值得理会他，也不值得为他服务，更不值得为他着了急，或者为他去做什么设想。这社会搞乱他们自己的自行负责，因为呢，他们这些行为都是他们自己所决定出来的，你还去为他负责，那你不是比他更笨吗？感谢你收看。